大家好，今天文悦电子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，组装维修锂电池需要一些什么设备。我现在这个呢，就是储能点焊机，是比较大型的，是可以焊大单体的，小的也可以焊啊。现在我们焊接这个锂电池，这个磷酸铁锂这个大单体的话，它属于铜对铜焊啊，所以说需要这个电流比较大，必须要用大型的储能点焊机才能焊接得了，并且铜对铜焊的话，还要加这个助焊剂，才能焊得稳、焊得牢固。现在我们开始焊接，给大家看看。上面涂的一些是铜助焊剂啊，现在放大给大家看看，上面再放铜片，在铜片上面进行点焊就可以了。所以说，我们如果锂电池是铜的话，接线柱是铜的话，必须要用大型的点焊机或者激光焊，是吧？这种大型的点焊机也可以焊啊。普通的点焊机是焊不了了。第二呢，就是锂电池的话，必须要加保护板。现在我们这个就是1寸的磷酸铁锂保护板啊。但是安装这个保护板之前的话，还需要这个垫着这个绝缘纸啊，有些也叫轻壳纸啊。我们把这个保护板放在这个轻壳纸上面，我们让接线的地方靠近电池的负极啊，然后在背面贴点双面胶进行固定。这个要买蛮多小东西的，是吧？先临时固定稳，然后焊接好，再用那些胶带绑紧啊。注意，我们接保护板的时候，一般是逼副线靠近这个电池的负极，就是电芯的负极啊。这个现在我剪这个是黑色的硅胶线。耐高温的，然后我们焊接好了，用这个可调电源进行激活，或者直接用一个充电器进行激活。有些没有激活的话，它是没有电压输出的，是 P 正跟 P 负是没有电压输出的，注意这一点就行了。然后我做这个锂电池的话，作用是供一个路由器工作的，还要加一个升压板啊。现在我们给它这个磷酸铁锂电池充电，看看它电流是吧？刚才我这个保护板的电压一般都是3.65到4伏左右的啊。现在 B 负跟 B 正电压是等于输入电压的，这个才算正常，是吧？就是我们组装锂电池的话，需要购买蛮多东西的。如果要入这个维修锂电池跟组装的话，要投资蛮大的，啊，这是简单的一些工具。还有测量电压、测量别的转接板啊等等，是吧？还要一大笔钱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要入行锂电池维修跟组装，需要谨慎投资。好了，本次视频谢谢大家观看。喜欢文瑞电子的教程，请你点击关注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。